呀，在矿湖钓水怪，要不停的抛，不停的收线。好强啊！在西方恶名昭彰的水怪，在本地竟是滋补的醉酒药膳，喝了必醉无疑，真的。在废墟内品尝野生鱼、野生八姑菜以及猪生肠。有时他们讲，我要一鱼三美，得不得？得。水怪高手坚持要够瘦、够柴、够黑、够实才是上品。周身嘅好食啲。美食不外乎人情，阿贤人情味，水怪不怪。